我觉得比鼎泰丰还好吃的小笼汤包，每次去宜兰都要排队排很久，就是正好鲜肉小笼汤包。台北也有店面在通化夜市内，台北店还有卖烧麦，汤包面皮都是手工现擀，包入3星葱花及猪肉馅，折数大概是14到16折，价格小涨，一笼是120元，一笼有8颗，鲜吃最美味超鲜，搭配姜丝就是赞啦！筷子轻夹就可以感受到皮超薄，一咬就大爆汁。每次想念宜兰正好，我就会来这边吃。分享给你们，我是阿天，拜。